道行，带我去打工赚钱。你长这么帅还用打工吗？长得帅有用吗？要是长得帅能当钱用的话，我早就变成世界首富了，我跟你讲啊。你就只会吹牛还会什么？我吹什么牛啊？我不从来不吹牛的，我跟你讲，要是长得帅能当钱用的，在整个广西啊，我就变成广西的首富。一般首富都不是像你这样子的。你这会不会聊天啊你啊？赶紧带我去打工赚钱去。你这么帅打什么工？我长得帅不代表就不用打工赚钱了，长得帅也没有用啊，长得帅又不能当钱用，你说对不对？如果这长得帅能当钱用，我在整个广西排名绝对是亿万富翁。你少吹牛了，你癫，我不跟你癫了。你才癫。哦，老是说这种不发财的话有什么用啊？你别笑啊，没多谢，这你癫了。他最后赚一个原因吗？